就换我了。对，现在张生身上的是立体花砂雪纺栓，要先问 会有感觉吗？有感觉，有感觉。那因为 Debbie 穿这件没感觉，你的感觉在哪里？就是不一定，就是突然就会有感觉。好，那如果你跟张真一样是很敏感肌肤的话，那这一件就不要买。那因为Debbie 我觉得她也算是敏感肌，但是可能没有张真这么敏感。就是敏感一到十分的话，张真可能是11分，然后 Debbie 的话我觉得大概7分8分左右。那如果你我觉得这边比较有感觉，这里，因为这个地方抓皱吧，这一块，因为它内层的话是这，它内层刚好那个内里是卡在这，因为它那个肩膀拼接的地方，但因为其他部分的话它是平滑的，对，所以如果你就是这里都没感觉，因为我可能有穿小可爱，应该还是会没感觉，因为如果你袖子这里没感觉的话，袖子是这里。就是缝线的地方，它是变成拼接的地方，可能，所以一般肌的话是穿起来是会没感觉。但是这个啊，我知道你在说什么了。因为它反折，因为它这里有做这个立体的纱，然后这个地方有个立体的缝线，所以张真可能是觉得对这边有点触感吧。但如果你是一般肌肤的话，这个是 OK， 就是是没问题的。然后敏感系数大概到10分的话，可能就不要买这件。那如果你大概7分到8分，就是敏感，但没有到那么敏感的话，这件我觉得应该是可以，因为Debbie 拍三色，他还没穿小可爱，他是就他觉得、哦哦好厉害啊、他觉得没事，没有到好厉害，是我有问题，是你太敏感。然后总共有三色，张真身上是藕粉色，那这颜色超美的耶。然后这个是肤性色，然后米白色。你看今天大家嘴巴都好甜。怎么会这样子？谢谢啦，你称赞你是不是？真的很美。然后它是做这种立体的纱，然后它的纱是有点车波浪型的感觉，所以它是有这样立体的感觉之外，它的波浪是你在身体在动的时候，它的那个纱是会跟着有一点摇摆的，摇摆。然后后面是做这样子扣子穿脱，总之就是有三个色。那这一款呢，三个色因为都会透肤，因为它是做这种镂空的网纱的感的质料，对、啊、所以三色都需要内搭，很美耶。然后接下来我看看你身上的裤子穿28 OK M 号。接下来是哇，大家点菜点翻掉，就是每个有点菜的就是大部分都要点这件裤子，真的，它叫长腿深蓝靴型丹宁裤，然后它有分三个尺寸 S M L。张真现在穿的是 M 号，因为它布料其实弹性还不错，对，蛮好的，对，弹性还蛮好的，哎呦，你穿起来是舒服的吧？舒服的。它是小靴型裤，它是大腿臀都会是合身的，腰臀大腿合身，然后到膝盖以下会有一点小小的靴型散状。然后我自己觉得它的靴型不会到太夸张，因为如果很夸张的话，会这样，反而会显得屁股很大。就是比例上会觉得屁股很大，然后我觉得它是小小的，所以反而就是让你觉得有腰有屁股，然后可以撑顶扣扣，各种有，对，就是、都有，对，都有。所以我觉得这件是还蛮有女人味，很显身形曲线的一款牛仔裤。那它的布料弹性，我好像是5分给3分吗？就是它是，就是有弹性，是舒服的。然后它的腰的整圈内层也是有。也是有松紧带的，没错。好，等一下我再示范，因为我也是穿 M 号。对，那我们就转一圈给大家瞧瞧。好，它屁股很包哎、欸，看起来超包的，臀很翘，很翘。今天吃太多，有小腹。好，那我们瞧一瞧喽。